Freedom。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由 Freedom Sports 为您制作的全国城市足球联赛的比赛精华，我是李宏斌。这场球精彩好戏，传统劲旅大同了来遭遇到台电呢，这是第二循环的赛事，这两队被誉为是台湾足坛的国家德比级的对决哦。这场球是在百灵球场所进行第一循环的交手啊，在台北田径场，当时台电是以4-2拿下了胜利，同时他们也拿下了第一循环的冠军。在第二循环，目前大同的战绩是2-2，在这场比赛之前是有8分的积分，要来迎战台电，希望能够顺利的复仇。看一下大同今天的先发阵容：4-2阵型，门将33号的潘文杰，4名后卫游佐智，3号的陈彦瑞，15号的陈威权，5号的许哲豪，24号的黄伟明，27号的韦玉任，22号的李品贤，7号的洪志成，23号的柯玉婷，中场由左至右，双箭头排出了21号的苏德才，搭配36号的吴俊清。这是今天大同所排出的先发11人，台电则是打4-1-4-1的阵型，门将1号的潘威志，4名后卫由左至右，5号的陈玉林，4号的林正义，26号李蒙前，20号的郭俊义，多后中场2号的陈善富，4名中场由左至右，10号的黄凯俊，17号的林建勋，28号的林昌伦，23号的黄秋庆，三箭头排出来则是15号的前锋小邱邱义环，这是今天台电所排出来的先发11人。目前台电在第二循环还是保持不败的战绩是4-1，一直到上一轮呢1-1是踢平了台中 FC 才终止了他们在第二循环的全胜记录。我先看一下大同的进攻，上半场比赛大同进攻画面右侧的大门，这球来到左路，韦玉任传中，在最后吴俊清漏掉之后，柯玉婷啊再补一脚，可惜了，还是慢了一些。看到这球大同从左路所发起的攻势，最后这一次在横传被门将潘威志给挡了出来，这时候上来抢球的时候，看到这是大同的球员李品贤被裁判吹了犯规啊，是踢倒了林昌伦。好，来到第21分钟，就是大同，就说黄秋庆在中场是推倒了7号的洪志成，被裁判吹判犯规。接下来第29分钟，李蒙前跟吴俊清两个人呢是有一个拉扯的动作，最后台电的队长李蒙前阿甘呢被裁判吹判了犯规。大同继续发动攻势，上半场比赛右路的突破，这是拉扯球衣的犯规动作，陈善富这个动作应该要吃下黄牌，去拉扯柯玉婷的球衣，果然没有做。今天执法主裁判尤明训呢是逃出了黄牌警告，两队今天的第一张黄牌。换成台电的反击，第38分钟直接长传到前场，结果看到北师大同的后卫陈威权直接撞倒了台电的前锋邱义环。好，这球再来到左路，又是韦玉任，今天在左路相当活跃，扣回来再塞在中间，李品贤左脚打门被挡出来之后，门前再补一脚就进了，21号的苏德才 get go 啦。第45分钟，大同队在上半场首开纪录，靠的是门前苏德才非常积极的反应啊，脚也是够长，抢在后卫林正义之前把球给扫进台电的大门里面，这也使得大同啊在上半场是先取得点，取得了1-0的领先。上半场补时3分钟，这时候游明星吹响了上半场比赛结束的哨音，台电第一循环的冠军队在上半场比赛是处于落后的一方，而在上个球季啊大同是联赛的冠军。好，现在看一下下半场的比赛，55分钟，右路直接长传到前场，门将出击了，结果进一步把球给抱下来，邱义环这是撞上了守门员，不过呢是守门员快了一步，所以这一球并没有让台电能够拿到他们想要的哨音。好，第56分钟，到了禁区前缘右脚的射门，邱义环的射门被陈彦瑞那是有一个是犯规的动作，但裁判没有吹啊，这也使得台电的总教练呢陈贵仁过去呢跟第四裁判稍微抱怨一下。到大同的门将潘文杰似乎也是身体有些不适，需要稍微治疗一下。好，下半场比赛台电进攻画面右侧大门，右路的直塞替补上阵的陈义维
右路内切，斜传好球，在这边禁区前缘，这一次吹了犯规，而且应该是一个十二码球，林昌伦一个斜插的时候，被陈威权在中间给放倒。陈义伟上来就是扮演一个输送者的角色，现在要由十七号的林建勋，就读于台湾体大的这位球员来操刀十二码球，结果球进了，一比一。台湾电力在第62分钟，这时候十二码球操刀破门，扳平了比分，将比分给扳平，现在双方是一比一。这场比赛回到了原点，果然是精彩好戏。禁区外面呢，又是林昌伦的射门被潘文杰挡出来，在底线陈义伟掉过来头锤，可惜啊，这球是顶在边网上头，是十号的黄凯俊头锤。下半场比赛几乎都是台电在抢攻，又是一个长传，这种发生了停球的失误，这球要吃牌要吃威权。台电的球员看到在前面又是林昌伦啊，造成了对方的犯规，这是一个台电有明显进攻机会的情况之下，陈威权的犯规遭到了黄牌警告。好，第69分钟直接长传，好，韦玉任啊起脚的时候在旁边被替补上阵的郭英宏给踢倒，郭英宏这动作是危险动作，这时候韦玉任受伤退场，趁着治疗的时间，双方教练快召集一下球员叮咛一下。好，换成是大同替补上场的土耳其前锋朱恩乐，这时候交给了苏德才，进去左侧左脚射门又进了，梅一开二度阿宅啊，这场比赛第二个进球，前一次是在禁区内的补门，这一次啊则是接应到朱恩乐的右路横传，自己带球拉出空隙之后左脚劲射破门，踢开了台电门将潘威智的大门，大同在这场比赛第二度取得领先，二比一，再次的超前。好，比赛来到第75分钟，长传到了前场，又是再一次又是苏德才，哇，跟前一个进球相当接近的位置，这次选择直接凌空的打门，不过这一次潘威智有备而来啊，把球给挡出了底线。比赛来到最后的15分钟，哇，这是一个铲球的动作，洪志成在中场是铲倒了郭英宏，明显的一个 late challenge， 遭到了黄牌警告。好，大同的右路朱恩乐跟郭英宏两个人的冲撞，裁判最后吹判的是朱恩乐的犯规，位置已经被郭英宏卡住了，相当强悍的老将。好的，第84分钟，右侧角球开出来，禁区内底应，再补一脚，门前乱军当中就补上去，陈义伟这时候终于是打开了台电，帮助台电打开了大同的球门，在这场比赛第二度扳平了比分，在乱军当中把球扫进了门内啊！陈义伟下半场比赛替补上阵了，林建勋能够罚进十二码球，基本上也是他从右路所策动的一个突破，接下来又是在门前乱军当中把握这一次角球进攻第二波的攻势，将比分给扳平了。台电在这场比赛第二次将比分扳平，又是一个中场激烈的对抗。郭英宏这一球是一个铲球动作踢向了李品贤，被裁判吹判犯规。那游明勋过来，那再做一下一个口头的警告。好，大同左侧边线球直进来，五十来到了第四分钟，这边又是一个背后铲球的动作。大同的王志胜阿头啊，以犯规的动作是绊倒了方敬仁，也遭到黄牌警告，要阻止大台电这一次非常可能的快速反击啊。虽然是赔上了黄牌，但就结果来说，至少让台电这次的快攻没有得逞。最后，北市大同跟台湾电力呢，就是以二比二，在第二循环是握手言和。我们先走的话，今天呢是表现得不错，因为照我们的预计有在公司有在打，哦，那很可惜就是说先领先以后再被追平，先领先再被追平，那就是说一开始的时候上半场打的是相当不错，那下半场一开始的时候先头稍微放松，想说赢一个球要好像稍微退防守，那退防守的话是还是要积极性要赢，
但是总是今天这场球赛是相当好看，我相信对如果说有看这个转播的话，我相信应该每个人都很满意的。一开始输一个球的时候，球员那个心态哦还没有进入那个状况，他后来下半场经过一个调度，当然进一球，我们再进一球，被对方进球再进一球，其实我们都是台电的精神，就是永不放弃的精神，也呈现在这一场球赛里面。我的每位兄弟他都有心态上的认知，我们处于落后，但是我们绝对时间还没到，我们绝对有办法再把它追平，甚至逆转胜。第二循环我们现在就剩最后一场球赛对国训，那国训他们现在新兵也刚回去左训，他们要去整合，他们是打一休二，打一休二，打一休二，相对的球员也可能会疲劳度会比较多啦，比较累一点。当然他们要整合也需要时间，当然我们有信心在这次的最后一场球赛我们把它拿下和来这个联赛取得拿到冠军。总冠军，对，总冠军。OK， 赵北挥个手，加油！谢谢，谢谢。好，台电跟大同最后2-2握手言和，各拿下一分的积分。台电在第二循环的战绩成为4-2，大同则是2-3，双方还是有5分的一个差距。台电还是很有机会拿下第二循环的冠军。好，今天这场比赛我们就为您服务到这边，谢谢您的收看，我是李宏斌，下次再见。Freedom.